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在汽车的天花板上面悬挂一个弹簧秤，下端挂一个10公斤的物体。当汽车前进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弹簧与牵直线呈37度的夹角，就弹簧的话呢，就变成这样子，这是37度的。好，那么他问了是回答下列个体。好，第一个，他问汽车的交度了。好，那你再到里面看的话，现在这个物体它现在受几个力？弹簧的张力还有重力，还有个这个假想力。假想力是 ma 它是 t 是 mg 嘛。这两个加起来要跟什么？要跟那个弹力抵消。所以它这个是弹簧的方向，跟牵垂线的方向，这是西塔，这西塔跟这西塔一样，也就是说天线西塔天线37度了，37度呢等于多少？等于 ma 除以 mg 约掉。那就是1/4嘛，所以 A 的话就等于1/4 g，A 的话等于呢1/4 g，g 是等于十，g 是等于十啊，这个1/4是0.75嘛，这是十，所以是7.5公尺每秒每秒，好，再来我们看呢，弹簧秤的读数。弹簧秤的读数多少呢？这个读数这个张力跟这个力量一样，这个等于多少？这个力量等于多少？就 T 的话是等于多少呢？等于那个 mg 乘以多少呢？除以 cosine 西塔，除以 cosine 呢37度。就是 T 就是这个张力跟这个合力一样，它的合力就 ma 跟 mg 的合力，T cosine 呢37度等于 mg，T cosine 等于 mg，所以这张力我都可以算出来是 mg，除以多少？除以这个，这是1/4，所以这 m 是十嘛，十乘以多少？乘以十。再乘以五，再除以四，这是25了。25乘以五的话多少？等于是125。125牛顿那125牛顿等于多少？等于12.5公斤的。因为什么？因为10牛顿等于1公斤，1公斤重，所以答案是多少呢？答案是12.5公斤重。